我现在要试试看泰国传统的面包，因为我之前问过 Geek 泰国的烘焙坊，就是那种很 local 的长怎么样 ？Geek 说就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买了这个，剥开给大家看，长什么样子？啊，这一个是25泰铢，非常的划算了，那么大一个。哦，我现在想看，哇哦 ，Yeah, it's pandan and coconut。香兰叶椰丝面包，试试看。椰丝非常非常的香，面包体很湿润，很软，香兰叶的味道一点点，但我觉得好吃。一个25泰铢，4个100泰铢，想买几个就买几个，没有打折，好不好？就这样，各位，拜拜。